在单杠上360度旋转。下面是由3只小猴为你带来中国民间踩高跷，看他们走起路来不慌不忙，像模像样。为你带来高空翻吊环，左边的小猴叫豆豆，右边的小猴叫菲菲。豆豆为你带来前空翻，菲菲为你带来后空翻。前空翻，后空翻，猴子翻吊环。接下来是山羊和小猴，最后为你带来阳光花皮。山羊我出场了，山羊名叫小白菜，它背上的小猴叫皮皮。首先去欣赏山羊行走钢板桥。